好，这个题目我们来看一下哈。我们只要是上半圆，它的速度向上，那速度向上，我们看成电流向上，那磁场是粗黑板的。OK，上半圆好，那你看哦，像这个地方速度向上，磁场粗黑板，你根据右手开掌可以得到它的磁力跟速度垂直，所以磁力跟速度垂直，它只会转弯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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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转弯。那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力量它会造成法线加速，法线加速只会转弯，那下个瞬间它的速度向这边，好，正电的速度向这边，那磁场还是粗黑板，正电的速度向右看成电流向右，那你得到磁力向下，这个磁力还是造成法线加速，所以它会做等速率圆周，因为它都是法线加速，所以 A 运动过程中 B 无切线加速，对。因为所有的磁力都跟速度垂直，都是法线加速。那 B 无法线加速，错哈，全部都垂直。那它的加速度跟切线加速，这个速度加倍，切线加速加倍，错，根本没有切线加速。来，速度四倍，半圆的时间也四倍，对不对？这个半圆的时间跟周期有关，这个周期我们可以把它写作二拍 r 再除以 v，如果你的速度四倍，OK，你的周期来，你的周期应该也四倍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不太对哦，因为很有可能这个半径也会四倍。那理论上呢，就是它的这个半径会跟速度成正比哦。同学，这个以后呢会学到比较高深一点，他才会学到这个。那半径跟速度成正比，就是速度如果四倍。它半径也四倍，它的周期反而没有变，OK，所以呢，这个 D 错，本题答案只有 A 正确。